其实蟹肉棒没有虾滑好，但是我就是喜欢吃虾滑。真对啊！好了，就是把人家门上到那个地方去。把人家门上成那样子啊，冲进去啊？就是不能上了。吓人哦，怪不得。不是，在视频高头还有吓人，侬没看到，我也没看到。吓人哦！我的天！那人家门都上去了，我靠，吓人！吓人啊！没有人这么闯入了。上到搿外头在处理间高头去了。你从里向往外头冲啊？这个当时这个他进去了，为什么太挂了！警察几秒钟？我以为是冲进去，搿要吓人。欢迎弟啊！冲进去还没吓人，冲出去。因为这个车子呢是零油掉，没有报备，然后这个有问题啊！没有报备是不是人家就会动手脚？没有报备给那个生活单位人家，然后人家搿社民单位嘛，对吧？是708，这人家是全国是1了。然后嘛好来，感谢六六啊！人家就有反。我晓得搿现在是老危险，而且侬人家侪没报备，搿侪是问题啊！第一天呢，从礼拜一送不走啊，那个车子坏了，然后叫了拖拉拉送回去。那么车子不扣脱了嘛？第二天就讲又调了个车子。所以搿是种老滑稽。侬晓得有扣脱了闲话，侬要提早报备呀，报备到人家搿单位。对呀，而且一系列就每天做的事情都是有问题，所以人家要怀疑的呀。对呀，老怪呀，搿一般来讲是老怪。还有想到啥办法？就讲老前头不扣脱个车子，因为不扣脱不为啥会不扣脱呢？这个大家也不当然我真蛮奇怪，很奇怪的。所以总在跟你说，翻版个，那这是很奇怪的。所以也讲要不扣脱不出去啊，打到下午来，所以还套牌，还套牌更加严重啊！套牌什么概念啊？侬就相当于一笔摊子就等于相当于有人的生活这样，侬对呀，那来塞，搿就有问题，更加有问题了。搿你辣盖手不晓得该做啥了。人家不是老危险啊！哪能不能做还来不来？伊搿手绝对有问题。宝贝兔子，人家是绝对有问题，对呀。人家不能进去。对呀，人家进去这个门呀，侬到底到帮控那个，侬人家搿是保密单位、涉密单位，侬。接二连三辣盖侬搿种事体，侬勿是想到要跑回去嘛，对伐？好了，人家过来现在到现在，就勿帮咱这个信息了。可是，我觉着没事体啊，搿能拨人家马桶故意啊，对伐？拨人家马桶故意，侬就靠不叫脱嘛。还有一个，你想不出来可以搞事体啊，让㑚单位吃排头对伐？对伐？搿种人真个司机啊，有可能拨人家马桶，就侬靠不叫脱。有可能哦，人家失灵了，车子让我们是一样，而且一开始为啥前头一天那个把车子有问题叫了其他么子呢？为啥一系列就是讲每天搿事体侪挂上去呢？晓得搿车子把扣住了，侬应该去快点去报备，对呀，对呀。搿首先第一步侬应该做了，然后第二天还要想到侬没报备，还要去破罚的。对呀，搿是有问那题呀。你想到这边，你还不去报备一下？是呀。搞啥子呢？你还套牌呢？我操！你想出来老多，就是讲做出来的事体都老怪呀，老奇怪呀。不按常理在做事情，你晓得？就是那个这东西吃老多，吃鸡腿酱嘛。让㑚公司一道那个呀，连带责任啊。我觉着搿人都蛮坏，搿人是不是拨人家买通了？我觉着，真的搿应该是要诉诸清场，我觉着。到底有什么？因为他太怪了。套牌。就是一系列的事情，他的举动是很反常的，你不觉得吗？很奇怪的。你能想到套牌这个？想不到，当然我就想到搿种事体哪好去做啦？搿种事体勿好做了，欢迎你爸哦。还套牌？看你。怎么出来的？
哎，外国人有人派伊来做个眼吃，对吧？外国人，他人啊。就是在那西藏南路，因为你好像是石浦湖，是吧？有个地方经过过，在那个西藏南路，那个8号线是叫啥？西藏南路这个福鼎啥吧？啥地方？在那个就高架旁边那个。